在抢二级市场时候是特别的有用的。嗯，然后它有一个白名单的功能，这个也还行啊。昨天我是第一次用，所以说其实我昨天珊瑚人的白名单是买贵了，但是后来我发现啊，你可以用它这个功能可以一直跟踪啊，其实还是能买到很便宜的白名单的。比如说我们就以这个为例吧，这个 P9 Node Whitelist，你看啊，它也是这么一个功能啊。我现在做了筛选之后，它就只会帮我 checking，可以买这个 P9 Node 白名单的一个东西，然后我可以设置一个价格，比如说我最高，我接受25个 SOL 以内这个白名单，我就能买，然后把声音打开，那一旦有叮咚了，它就提醒我，就会去看。这个功能，其实。你也可以直接去他们这个网站啊，这个是一个比较有名的，就是售卖白名单的一个网站。我昨天珊瑚人的这个也是在这买的，但是呢，你拿它的话，可能很难一直盯着啊，很难一直盯着。就只它这里面也跟这个交易市场是一样的啊。你看它这个地板价，比如说这个项目目前是0.93，对吧？但是说我昨天就是很草率啊，直接就买一个地板价，后来发现其实地板价我3点多买的，最后地板价都有这个2点多啊。是因为我没有使用这个工具啊，后来我才发现这个工具确实挺好用，为什么呢？它能帮我实时跟踪啊，我设定一个区间之后，那它就一直在 checking，然后把声音打开，然后有的时候它就会叮叮一下，我就知道哦，符合我价格的这个白名单，或者说你看刚刚这个功能之前的这个项目的啊，符合我价格的这个地板出现了，我就马上直接去购买，这个也是一样的啊。所以目前来说，这个 Solidity 是我目前也用的最多的一款工具啊，没有那么强大，但是确实比你们单枪匹马去抢一些地板会更容易一些。然后这个网站也是售卖这个白名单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网站，我也会给大家附上，你直接去这儿买也是可以，但是一定要说买这种 Verified Token 啊，认证的 Token。那买这样的 Token 是白名单是靠谱的。当然最好你还是跟项目的 Discord 里面去对一下啊，他们那个 token 的 address 的，那它那个地址是不是能对上？好，那这两个工具这样差不多啊，也是非常有用，一个买白名单，一个是实时监控，就是这个稍微贵一点儿。然后还有什么工具呢？还有一些小工具啊，也没有太有用，但是也跟大家说一下。因为我发现这个 Solana 这个 Soul Scan 不是特别友好，你想看一个钱包它拥有哪些 NFT 会比较的麻烦，我目前没有找到更好的方法，所以说这个工具呢是可以看任何一个地址下的它拥有的这个 Solana 的 NFT 的这个数量和图片什么都能看到，加的有点慢。好，比如说我看我自己的，我随便看一个，随便看一个。好，输入这个地址之后，你看有这些 NFT 拥有，对吧？钱包里拥有的都可以看到。当然，已经质押出去的，或者说放在合约里面售卖的是看不到的啊。这个也可以，你想看看别人到底买了哪些，也可以用这个来看。然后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Solana 项目的一些特点啊，可能跟以太有点不一样。嗯，就是说，第一呢，基本上的 Solana 的项目，火的那些啊，实际上在白名单的那个阶段就已经被 mint 完了。就是 Solana 都是些小散户在买嘛，所以说热度会很高，就跟 GameFi 一样，就会大家冲得很凶。所以说很多项目你等不到它真正的公售，它公售可能会留几百个啊，数量也很少，但你等不到公售就没了。所以说基本上如果你们不去干白名单，虽然白名单很简单啊，你去他们 Discord 里面去参与他们的活动，很容易能够拿到啊。
但是如果你是晚期，比如说快要 mint 前几天看到，比如说 OKBear 一天之后 mint 了，那基本上你是拿不到白名单了。这个时候像这种项目的话，你只能等这个二级市场，二级市场去盯就可以了。二级市场盯呢，目前我是说这个工具是好用的，能提前看到一些提前上架的一些 NFT，然后直接买。如果你在早期关注到了一些项目，比如说这个 OKBear，比如说你很早期进去了，它一般会在他们的这频道设置 giveaway 啊或者 whitelist，你可以看啊，有很多简单的活动抽奖，都有啊，很容易拿到一些白名单。然后在抢的时候可能会不太容易抢特别低的价格啊。抢的时候倒是不用调 gas 费，就是说，我看我社区里面有小伙伴来问我，他说这个，他问我可以调 gas 费吗？跟以太不一样啊。第一就是 Solana 的这个 gas 真的太便宜了。第一，你没有必要为了费用去调啊，因为 Solana 根本就不值钱，每次0.0000几的这个 gas，感觉没有必要去像以太那样，以太实在太贵了，你抢到 NFT 需要什么可能50刀的这个 gas 费，没必要调。第二，好像也没地方调，它的机制跟以太不太一样，也没必要调。最主要说，你们手速快慢。那么最后还有一个我要推荐的是这个钱包啊，Swap Wallet，它是一个比较小的钱包，就是说从安全性上来说，我还是推荐大家可能用这个 Pheasant 是比较大的啊，比较出名的，然后反正用的最多的吧。啊，这个钱包用的比较少，但是我还是用它，原因是它有一个很牛逼的功能啊，这个 Trust APP，你可以打开这个东西，比如说我打开这个，它可以自动认证啊，这个我先不开了，这我没法演示啊。比如说我点这个 Direct Buy，我确保一下我是不是关了的，我现在是关了。那我点了，你会发现它需要弹个认证窗口啊。那这个时候其实是需要时间的。那你在抢一些二级市场的一些很低价的，比如说像这种很低价的、很优质的这 NFT 的时候，肯定有很多人在抢。那你怎么才能最快呢？第一，你看我用这个工具已经很快了，对吧？在帮我实时 checking 链上的数据。第二呢，就是说你的钱包你还得点一步认证的话，其实会浪费大概5秒钟的时间啊。那么这个钱包它是可以把一些特殊的网站做免认证的。那你做了免认证之后，一点它直接就帮你发送了。当然也有缺点啊，大家如果手贱点个1.64的，你本来不想买，想犹豫一下，咔它就给你买完了，也有这种情况。但是总体来说，确实这个钱包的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用的。如果你想抢一些稀有的项目，便宜的、低价的，那这个很快。当然风险什么大家自己去考察啊，反正我是已经开始用了，因为我的资金也没有那么多，目前所以说也不担心这个大的这些安全的问题。好，那么如果还有任何的疑问，欢迎大家进入我的这个 Discord 里面中文区啊，你可以问我，我看到了就会马上给你解答。好，那么关于 Solana 的一些科普，那就到这里，好，拜拜。